感谢您关注汉威超音波的产品。本次为您介绍 KDX1100 型汽配热板机，该设备是我公司一种量产型设备，深受日本地区的汽配生产企业所青睐。设备的操作系统可提供三种语言选项。热板机的焊接原理就不介绍了，让我们直接进入运作演示。技术员正在把汽车水箱的塑胶零部件放置在上模，他的工作台全长1100毫米，可以焊接该长度以内的塑料件，也可以在一次同时焊接多个同类产品。设备沿用一机多模的设计，换上不同的模具就可以焊接不同的产品。设备的尺寸约2650×1600×2440毫米，重量约2500公斤，总功率35千瓦，需提供0.6至0.8兆帕气源。值得注意一点，因日本地区使用的是3相200伏动力电源，客户选购时请提前注明使用地区。现在按下启动开关，设备即开始运作。热板平移至上下模具之间，对上下两个塑胶件同时加热。当温度和时间到达要求，塑胶进入熔融状态，热板就会移开，上下模会自动把两个胶件压合，冷却后即宣告焊接完成，过程十分简单。 KTX1100 还曾在中央电视台匠心栏目中作为专题播出，在汽配行业中备受欢迎，远销海外。您的一次联系可能就解决了多个工艺问题，马上联系我们吧。